拒绝。对，如果你心情好拒绝了，我觉得你有你照这个程度去这样做，我赞成你做，但是你先训练好。你有没有会长的功力？是啊，就是我没有。可是因为吴老师有在香港有发言权哈、啊，就像我说看到你，我会心理生理都有反应一样哈、啊。就所以在讲的时候，当你很多人没看清楚嘛哈、啊，当你说哎、我有这样做啊。我没叫你做，很多人就没看到后面那部分，因为除非你站在你的权威的位置，你要不断提醒我有这样做，可是你们千万不要轻易模仿。我为什么我说我心里有一个地方，其实呢就是跟他完全同意，但是我不敢认为我是正确的，就是因为我说他教主嘛，因为我看你啊基本上就是什么呢，认为这个约束都有问题，约束是病态的啊，在性这个问题上，我不是说任何约束就是病态，但是有些性里面的很多约束是不需要的、不必要的。你比如说他讲这个，当然马博士也很高兴了，就是说这个一夫一妻制，你认为也是一个腐朽的？是啊，没有限这种约束不需要的，没有必要的啊。所以这种事实上一夫一妻哈、啊，就等于所有的制度。都是特别的时空上面一个产物，它不是必然的嘛哈、对，它是因为以前的相对女孩子女人的地位比较低，权力比较低，很容易假如没有这个制度哈就被欺负。我对我相反我再问哈，你一定也赞同一妻多夫了？当然是平等的、当然一妻多夫 N 妻 N 夫也我也赞成，就选择嘛，也赞成 选择的权利、只有你们 N 妻 N 夫的自己都是同意的。对对对，因为你我刚说那个，除了说保护女孩子，在那个时间跟空间上面保护女孩子，还有就是说，因为整个核心家庭嘛，有利于资本主义的整个发展。那现在这些整个时空改变了，对啊，完全破产了。我记得哈，我以前当我看到那个戴安娜王妃哈婚姻出现问题，特别1997年她去世的时候，我都就知道这个婚姻是。一夫一妻是破产，是啊，对不对？经典呢、啊，金童玉女，还是结果有这样血腥的下场。其实现在这个一夫一妻其实破产的，其实很明显的了。你看有多少人在一夫一妻制度之下，认为自己的婚姻很愉快的、幸福的啊？你看现在大部分国家文明国家，结婚有一半的婚姻是离婚的，最后，所以有一半的人已经不开心的了，就不满意的了。另外一半呢？有一些是刚刚结婚的，有一些他们有一半呢是不开心，但是因为其他原因还是不肯离婚的。没错，是啊，所以最后其实是大概应该是八成的人对婚姻是不满意的。没错。那么你看，如果有任何这制度，有八成人都不满意，你一个制度还来做什么？这个一定破产，已经破产的，其实是不是？那么我想，就是这个不知道礼不礼貌哈，您的婚姻幸福吗？幸福的很幸福，是吗？我是一夫一妻。一夫，那为什么你要这样呢？因为我的，因为我很喜欢我的太太是真的，我不很满意，百分之百的满意。那么我已经没有时间、没有空间爱另外一个人了。哎呦，你瞧见没有？你们多找我一个就够了。对啊，哎呦，见过没有？所以我不是反对一夫一妻。哎，那如果你真的可以享受一夫一妻，你应该一夫一妻。但是其他人，你不要干涉其他人怎么样选择。哎，对对，这是反对一夫一妻作为一个制度啊。可是你可以选择一夫一妻嘛，一对一。可以，他作为一个。固定的单一的制度啊，我们是觉得应该反对。来签个名，我们加入。我跟你说，这历史上出现过的好多教主啊，都是自己一夫多妻，是啊，玩那么多女人，让底下的人当清教徒。你说咱这教主，锵锵吧，锵锵三人行，广告之后见。那吴老师，我再有一个更是群众非常关心的问题啊！你看你现在就是一夫一妻，对，婚姻还这么样的好，好，我就难以启齿。你的这个性生活好吗？好，好的不能再好，
都不做了，好的都是吧？啊，要一个月还有一次，还有啊，还有还有啊，那么一个月一去不回，因为一个月很多次。我为什么问这个问题？我现在六十多岁了，我太太也六十多岁了。哎，这所以我就要请教的就是这个，因为现在据我所知，很多人维持这个婚姻，但是这个婚姻呢？很多不要说六十多岁，从三十多岁，很多情况下是从太太生了孩子之后啊，就没有了。事实上啊，就无性的婚姻了。是啊，这个怎么办？性是不是还要个新鲜刺激？我想这个是很多很多理由的。有些人就是他们其实不知道怎么样去做这个性交，只不过是用一些很平常的、很不对的，可能是很不对的方式去性交。那么呢，你只有这个方法去性交，这个方法其实也不大享受了，你就不满意，不满意的，哎，不睡觉的时候，慢慢就不做了吧。那您是什么房中术呢？啊，这个是你要想，这个要想很强的课，这个学，就是说明这个啊，其实很就只教两招就够了，需要学习的，需要学习的。很多人以为穿点什么性感内衣，这一套他很反对，是吗？这个是可以，但是还有很多其他的要做。啊，这个技巧上很多要改正的。你问我的病人，我问我的病人，我就知道很多人是很错误的啦。比如说，没有这个前戏啊，前戏就做得不好，不理啊，或者是来来去去，只不过是一个方式啊，是这个啊，这个体位啊，花样要多，不对的体位，有些人不这个不体位就不对。不配他们的这个身体的状况的，他们还是用这个体位等等。问题最可悲在于说，假如你错了，或者说很单调，当然很惨哈。可是问题是，不管你怎么好，怎么快乐哈，人还是会心理疲劳嘛。你还是会腻了。这个对啊，性快感的这个，就是说你跟同一个对象，这个快感程度是在逐渐降低，是有这个规律吗？很多人认为是这样，其实呢，也只不过是。只看一面，不看另外一面。那人是可能会厌倦这个啊，强强是一样东西，他会厌倦，又往找新的。但是人也有一个惰性，其实人呢也很喜欢旧的东西，因为旧的东西对他好，因为他适应力强，他适应的好，对吧？对。如果对方是一个好的伴侣的话。你们卫生性的最更很好很好的时候，你不会想到要再找另外一个伴侣的，对吧？那么另外一个伴侣还是新的，你还要很多时间，可能要去另外发训练，再调教发配合他，对啊，要发五年十年。没有吴老师，我觉得你刚有一个字是很关键的。假如对方也是一个好的性的伴侣的话，对，所以是意思是说一夫一妻作为一个制度很难玩的破产，我们同意哈。可是不表示没办法很快乐的一夫一妻，可是要很快乐的一对一呢，你要很好的运气，你要找到你的对手，不仅是性哈，各方面生活方面你的对手，还有技术，你要运气。跟技术才行，所以你是我们的教主，非常崇拜你，又有运气又有技术。我的太太也是我的教主，是吧？是啊，因为她配合我，她和我一样是高手才可以配合我吧？能不能？是不是？您太太是哪个山里的？接着下来为各位播出《居然之家地球宣言》。下次请您太太跟您一块儿。